淡水就称护尾，是台湾北部最早开发的港口。夕阳西下，搭船游河，绝美景色让淡水有东方威尼斯之称。就是淡水区这边怎么样？很好啊，这边的有山有水，空气嘛还好啦。不只有山有水，荷西时期留下的城堡与炮台，更见证了台湾历史的发展。淡水是适合居住的地方，没有像人家讲说气象台报告说啊淡水多冷多冷，其实不是，淡水它真的很美，一年四季都很美，每天都很美。2020年新北市景点观光人次排行，淡水更是高居第2。究竟淡水人是怎么看待家乡的呢？今天哈哈台流浪到淡水，带你一起来看看上班时间的淡水区闲人。看看广告，救社畜。户头没钱，存款不够，小子的生活需要阿姨拯救。借口，烂骨头，直到就在风险评估下人思索，360道采光 ETF 随你投，小额投资也苦也热的骨头，扣款是自己烂骨头，都也烂骨头。早存早享受，不存很难受，抓紧时间加入财富自由的行列。首先，在捷运站外巧遇从中部上来玩的社区大学阿姨们。我们台中彰化，同学一起上淡水来玩，看天员宫赏樱，还有淡海轻轨一日游。对，那你们有吃过淡水阿给吗？有啊，这个都是当混啊，我觉得没什么比较 special 的。哦，彰化的东西跟那个淡水的东西哪里比较好吃？我当然是彰化，彰化小吃超多，肉丸，还有碗粿，还有那个控肉饭，都超都很不错。但彰化还是没有百货公司。没在跟你唬烂，社区大学的阿姨们都有看过哈哈台的影片。你们有看过？有，怎么可能？有。你们看这个哈台，你们是印象中你们是看到哪一集？没有，我就看到这2个字就很好笑，因为所以我才有记忆啊。怎么会看到这哈哈台？不小心去碰到，不小心碰到，好像碰到脏东西。不是说那，以后我们会注意的。哈哈台 AKA 脏东西。拜别前，杰尼邀请社大阿姨一起合影。我们摆木头人啊，不好，木头人，我走一步，这样是吧？好，换下一个 pose。来，脚伸出来，右脚。我是觉得木头人最特别啦，我觉得木头人，你对我行嘛，啊，伊人啊，一般的呀。所以，每拍一次就往前。不用动，走，停。外地人经常与树林搞混的红树林就在淡水区，但当地人觉得淡水跟红树林还是不一样的。真的是淡水跟红树林有差，怎么说？这边算应该是比较高级的地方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可是淡水比较多人呢。淡水其实都是在地的人，这边有的是从那个台北进来的，所以他们的人家说素质会比较高一点。红树林是淡水区的小天母，应该是。淡水河口的钓鱼贝贝可不这么想。这里离台北市区很近，基本上就跟阳明山是一样，它是一个后花园。宜兰再度松一口气。你夏天来拍的时候，真的是美到爆，我没有在，一点都不夸张。我之前在华国饭店当厨师的，你一定要很爱吃，你才会学到很多东西。那你觉得淡水的食物怎么样？什么意思？这边要卡掉好不好？可以来这里尝尝啦，吃是很主观的东西，不见得是你不好吃，别人都会认为它很好吃。多尝尝啦，多尝尝。那这个不用卡啊，这个你讲得很好啊。我转得很硬的。淡水美食公关大师，土生土长的他，对淡水河的变化相当有感触。其实它是我们台湾经济起飞的见证啊。像我们老一辈的早期都在河边洗衣服，随便这个石头一打开，底下都是鳝鱼。现在是有点脏，非常的脏。淡水这边是最好钓鱼的练习场，鱼很多。这样。
对，但是这里的鱼不能吃。那河水是 OK 的哦，但是它底下都重金属。通常来这边钓鱼的人就只是练习而已。我跟你讲，你如果看到他们有带鱼回去，都是外地人。啊，真的假的？啊，不跟他们讲一下吗？不是你跟他讲不能吃，他会生气。他要吃就给他吃。不出的好出，出的不好出。可以到那边去吗？我可以带你们去那边。我们看一下好。你看这个场哦，这个天然的好钓场，你们也有在钓鱼吧？没有呢。没有，你们不是都拍钓鱼频道吗？不是啦，我们是一个街访的频道。不对，我们是平日的淡水街头，仍然有不少街头艺人在表演。阶梯上有一位在路边听歌的年轻人。所以你现在很年轻，大学生20岁，好年轻。那你今天是来这边流浪到淡水？我家里有一个捷运图，我就设飞镖，射哪里去哪里。而最近休学在餐饮业打工的他，平常的作息非常血泪。现在是早上6点起来接7点的餐厅班，另外一间餐厅的班，然后做到5点，然后接6点他那一边，到晚上12点至2点。等一下啊，你有在休息吗？就睡2点到5点啊。太累了吧？为什么要那么操？缺钱。我有想要自己做的事情，我想自己开一间店。我认为吃是一件很有趣的事情，跟很有文化的事情，也可以透过吃去了解每一个人的故事，跟他聊聊天这样。所以他想告白同样在迷惘中的年轻人。我认为无怨无悔啦，你既然选择了路，就无怨无悔的走完。不管是你想休学，跟我一样胡搞瞎搞，还是你想继续去念，都无所谓，那是你的人生，人生不能后悔了。我就无怨无悔走下去。如果再重来，你会怎么选？我选李白。谢谢，非常实用的建议，赞。淡水老街上，这对街头艺人情侣档的歌喉，许多长辈听众如痴如醉。基本上我们唱的都是有人点的歌啦。这样点一首歌要多少钱？哦，这是随意打赏。真的哦。你好，你是当歌手当很久了吗？也没有哎、我以前都在带小孩啊。而曾经有过一段婚姻的他，遇到现在的伴侣后，才一起组团表演。我觉得我这样子出来，我觉得我人生过得更有意义，因为带给我们这些老人哈很欢乐嘛。盖有福气。那这行有什么职业病吗？这个是非常开心的工作，它不会有什么职业病。哦，所以有职业病的可能就是工作有点不开心。对。那你有遇过客人就是他投过很大的，那一次3000块。果真是非常开心的工作呢。虽然没有3000，但我们还是小额打赏，点了首歌。哇，好帅啊！有情的海角，愿意予我住，我就是你的靠山。是不是觉得现在画风很温馨啊，各位？淡水魅力无远佛街，来自香港的淡大学生非常喜欢淡水。那你为什么会想来台湾？台湾很好啊，不喜欢香港啊。就是我从小看到那种高楼大厦，我就会哭的那一种。太严重。我认真。那你就选错地方，你怎么会选台北？这也是淡水啊。台北淡水一边一国。香港人是不是特别喜欢台湾人？对，你只要说你是台湾，他们就会180度的态度大转变。例如说你是店员，我说请问这个多少？180。不好意思，我是台湾人，请问180。所谓态度180度大转变，就是这样来的。因为广东话的那个尾音都是向下的，所以讲什么都很凶。真的、哦？对，比如说我愛你很凶。我中意你啊，这样。我好中意你。我好中意你。我好中意你。不要这样对我说。盖瑞，你又在偷偷谈恋爱？所以你是从小就喜欢台湾文化？可以这么说。那时候棒棒糖飞轮海有多红啊！那你最喜欢哪一部？终极一班啊，那个剧在当时来说是非常前卫的。对啊，不是它里面有这么多字卡跟这么多特效，就是在那个年代是很震撼的一件事情。我有想象过我在哪个时空，我是铁时空的。胡萝卜。好的，我们离开铁时空。在淡水巧遇的财经系弟弟要分享业界老师的秘密。那你这4年来学到最大的是什么？最大的事就是接触金融市场。现在学校有些老师请一些业界老师，他会分享一些小秘密，一些厉害老师跟一些
老板打个高尔夫球就知道一些小秘密，然后再分享给我们。那段时间的生活，那段时间就是我的晚餐可以多一个茶叶蛋。这种东西根本不需要小秘密。今天主题是什么？今天主题就是淡水区的闲人。淡水已经沦落到南平之后是吗？你咸蛋超人。最后还记得哈兹卡西第1集的路灯下事件吗？小红帽女孩与铁板烧男孩若彼此有意发展，就在路灯下会合，可惜最后灯下形单影只。我们决定就地重游，破解路灯的魔咒。结果我们遇到这3位年轻男女，我们都是朋友。她的男朋友是我的大学朋友，结果你带着他朋友的女朋友出来玩。不是，他们就是我跟我女朋友，我女朋友跟他是麻吉啊。那你男朋友怎么没来？你问了一个很尴尬。他去过他的生日了。他生日，然后你没有跟他一起庆生？从上礼拜吗？已经没有联络好1个礼拜了。这个路灯有够邪门。就在这时，等一下，大公不行，又来了！我好像犯了什么大错一样，犯了滔天大罪。你看，怎么办？我要为了不是我的问题道歉，为什么态度差？我也跟你说了，我改善，怎么办？什么都是，也不可能。等一下，你不可以直接打电话，不可能呢，是吧？怎么办？他一定不会接。接了！我现在开扩音。先暂停一下吵架的事情。你现在在被哈哈台访问。啥？没事，我们跟你一样震惊。趁着女主角熊本寿朋友对镜头说了一些真心话。我们本来想要规划就是帮那个男生庆祝生日，然后我们就去逛夜市，很像电视上演那种十字路口，然后我们玩游戏啊，我们就是喜欢记录，然后做影片，想说做一个留念，然后帮他过生日这样。结果没想到就变这样，十字路口变分手擂台。那个另外一方，我觉得他可能真的是一直有点太活在自己的世界，所以还蛮希望他可以做一些改变。对，做一些改变，打开眼睛看一下身边的人。有请情侣档的朋友教教他吵架和好的方法。就比如说我把他弄生气，好了，没事，然后就真的没事了。然后就一直激怒对方，激到后来不知道就踢笑，然后就笑了。我想要哭出来，为什么可以笑出来？跟男友吵翻天的她，曾经打算，我会开玩笑说，我好想找819打他哦，去那脸书那我是3重人搜寻看看。对不起。结论：3重人躺着也中枪。采访结束后，我们追踪调查，女主角目前已经跟男友重修旧好，在此宣布路灯下的诅咒化解成功，也祝大家被当也可以重修旧好。烂梗，太 original。